场的是本队第22任指挥官，现任海军副总长潘锦龙中将，请掌声欢迎。现在进场的是本队第21任指挥官夏富华中将，大家掌声欢迎。现在进场的是本队第20任指挥官徐尚文中将，请掌声欢迎。接着进场的是本队第19任司令徐台生中将，大家掌声欢迎。现在进场的是本队第18任司令纪凌莲中将，请掌声欢迎。现在进场的是本队第17任司令陈邦志上将，大家掌声欢迎。今天非常高兴是由我们的3军的大家长总长李启明李上将主持，各位来宾请起立，让我们掌声欢迎总长好。海军陆战队成军70周年队庆，总长亲教，会场指挥官海军陆战队少将马群涛报告，直到教阅官兵520员，报告完毕，都请军。阅兵仪式开始。执行台的大哥跟我走，执行台的。情报新闻社中，一上中一道。